口，它就会止血。我天，对面上个啥礼物啊？还有，比如说，就是我记得我这里，你们看，我这里没有头发啊，我这里就是小时候放羊摔了那个第8根。这里你们看到没？这里没长头发，然后小时候放羊摔的，没长头发，然后这边一起大波手哈。对，现在加成啊，买1斤送半斤小心心哈。你要什么样？梦阳哥，你要什么样？我给你找。还有你要兰花也可以，但是悄悄咪咪的，我们这边的兰花已经被别人卖。要给我钱哈，我去给你采。我也不知道啊。还有，就是小孩子撒尿的话，吃那个尿包。除了猪尿包，对，除了小孩子撒尿的话，就是晚上就是尿地图的话，就吃那个尿包，还有那个蛇皮，好多材料我都知道，只是失传了，没人教我。还有10秒加满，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收塔！感谢我船长，谢谢我梦圆哥。谢谢各位老板发大财，生意兴隆，棒棒棒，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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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蹦！谢谢梦阳哥。还有鸡肋筋，就是鸡肋筋可以治胃，你们知道吗？很多中药什么狗屎、鸟屎哈，其实那些都是屎，都是些就是比如说鸡屎啊、鸟屎，还有人屎，还有大粪都可以治病。我小时候喝过大粪。你们小时候喝过大粪吗？我喝过，就是大粪可以消毒，就比如说吃农药了，马上给他灌点大粪去，就可以救他。谢谢大家，谢谢我船长，谢谢船长，大家给船长点关注，谢谢梦圆哥，谢谢为你而来，谢谢明哥，谢谢企鹅哥，谢谢所有朋友们。没有吃过大粪呀？我吃过，我跟你们讲，大粪可以救命，真的大粪。他都吃大粪。大粪可以救命啊！大粪啊，对面开麦了，我的妈呀，多尴尬！我妈不让我给傻子玩，我走了哦。不是，亲爱的，我们这边农村的偏方儿，就比如说喝饮料了，吃大粪就可以救回来。撤了宝子，小心翼翼，别客气。好的，安妮宝宝，撤吧。我输了，我不能走啊。你要唱首歌吧？那你唱吧。行，对面哥哥喜欢听什么呀？唱一首你拿手好曲。我也没有什么拿手的，就是，最远的你是我最近的爱，行不？可以。俺哥点的，我就借花献佛，送给对面直播间的所有哥哥姐姐们，好不好？鸡屎是什么病？可以散火。告诉你们，鸡屎可以散火，是不是很神奇？可以去火。让你一说，这鸡屎好像成好东西了。不是，其实很多中药都是什么大便啊、人便啊那些的，真的，我不骗你。哦。只是把那我献丑了哦。好，夜里沉默，心事向谁说？不肯回头，所有的爱都错过。别笑我懦弱，我始终不能猜透，为何人生淡薄。风雨之后，无所谓拥有，萍水相逢，你却给我那么多。你当初寒冬，温暖只保留给我，风霜寂寞掉落在你的怀中。人生风景在游走，每当孤独我回首，你的爱总在不远地方等着我。岁月如流在穿梭，喜怒哀乐我身受，只因有你在，
天涯尽头等着我。唱一段吧，不耽误你们大家的时间，好吗？好有特色呀，你一定会一路长红的，一定会。你也一定会大火的。祝你的小鸡全部卖完。好。你的小鸡可以包邮吗？可以。它可以包邮的，高山哥哥，你要需要的话，你可以去联系他哦。对，可以包邮的。对，我。那谢谢主播哈。行，我不耽误你了啊，一路长红。好嘞，拜拜。拜拜。今天来重庆我们农场玩。OK， 好的，一路长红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我跟你们讲我怎么喝大粪的，因为小时候你们知道吗？放牛，你们知道山上那些野泡吗？就是那些野味，山上比如说什么五味子啊、八月瓜呀，就是还有老虎拍啦，你们可能没吃过啊，就是农村的那些果实啊，吃中毒了，然后都是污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对，我喝过大粪啊，真的，我真的喝过。然后就把我救回来了，就是吃那个老虎拍儿中毒了。你们就是那种拍儿，就是那种，哎，我给你们看那种果实还有没有啊？反正就是吃那些就着中毒了。吃过牛瘪汤吗？没有吃过。还有你们知道鸡肋筋吗？鸡肋筋可以治胃病，就鸡的那个菌干里面的那个鸡肋筋。很多，还有很多马桑拍儿，哎，就是马桑拍儿，我们那边喊的马桑拍儿。对，我们这边很多野味儿。就是那些动物的内脏，对，只是大家只是大家说出来就不敢喝了。为什么中药很苦啊？对。听见你说朝阳起又落，那就不要走，我时光还在路上。我把这个放起来。哎呀，你们还在呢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，你们还没走呢，还在这儿等我呢。我要去打包谷子面面嘞！你们要看我播吗？我要去打包谷子面面喽！我要去打包谷子面面了，你们要看我吗？那就是今天星期几啊？今天星期一。哇，我今天点了10个展馆，太吓人了！今天点了10个，这是第一次点这么快的。感谢地平线，还是第一次点了10个展馆。
对，隔壁在打。我要不要下播了，家人们？今天播的好像也挺长的了。那个谁，那个为你而来哥，哎呦，感谢农游天下。你每次上镇上开车吗？很少去镇上，很少去镇上，很少去镇上。感谢抖